公司，我帮你打造成啊，你喜欢。我叫肖冉，我们直接联系。嗯，什么女朋友？嗯、他来逛逛。放不下。暂时不。狗狗<是>很可爱吧？它好像真的很需要人照顾的样子，我想好好照顾它。 很多事情，如果你不去尝试的话，你就永远不知道尝试之后的滋味。哎，干嘛？一直还不够？这里是我家，还不赶紧滚！黄浦<慌>，你去哪？黄浦。 光，答应我，以后一个人难过的时候，记得来找我。哥，我的年轻梦，我完成就好了。虽然你有时候很呆，说话也说不清楚。 但我还是很喜欢你这个弟弟。你怎么又来了，公公？ 对不起，你们两个人灵魂互换了。